首先清洁完机器表面之后啊，取出水凝包里的海绵片，将水凝凳的一号面和二号面的贴纸全部撕去，将水凝包里的海绵片均匀的涂抹在水凝凳上，中间涂抹一至两次即可，四周多涂抹几次。涂抹后，水凝凳可以轻易的在机器表面滑动，这时候就可以方便你调整位置。将位置确认无误后，让水凝凳保持在机器表面两至三分钟。两至三分钟之后，贴膜会有一点固定在屏幕上，这个时候利用刮片将多余的液体从左右两边将液体赶出。这个时候表面是不会有气泡的。如果是平面的机器，到这一步就已经完成了。如果是曲面的机器，还要将机器静待五到十分钟左右，让两边的水分彻底干掉挥发，再慢慢的用手将贴膜推下去。当贴膜刚刚贴完的时候，屏幕内还有少许的水分，这个时候屏幕看上去会有一些彩虹点，不用担心，24小时之后这些彩虹点会全部消失。当你在贴膜的时候，哪怕有一点点的小气泡也不用担心，24小时之后这些小气泡也会自动的消失。水凝凳二代的张贴方式是相当的方便。